节目精彩提前看，乔布斯传荣登销量榜首，遭遇争议不断。我对这本书的饥渴呢，是我30年来就从来没有过的。我吃了一个鸡蛋，觉得味道不错，我没必要了解这个母鸡长什么样子。大量的附庸性读者其实是附庸性的买这本书的人。苹果文化全球蔓延，乔布斯究竟魅力何在？苹果它的最厉害就是它早就创造了一种苹果教，他真的是认为他能够改变世界，能够改变人类的进程。乔布斯在成功是因为他做了乔布斯。人物传记反映时代精神，乔布斯传有怎样的时代诉求？与其说我们跟他学成功，还不如说我们跟他学失败。畅销书我觉得是一种灾难，你可以过另外一种瘾，就是可以体验另外一种人生。本期零点风云带你一起进入乔布斯的精神世界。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新年好，这里是零点风云，我是今晚主持人施莱。说真话说人话，我是慕容雪春。坐我左手边这位美女呢，是乔布斯传的翻译之一魏群，欢迎。大家好。魏群，中国人民大学经济学博士，史蒂夫乔布斯传中文版翻译团队成员。这位是21世纪商业评论的主编吴伯凡先生，大家好。吴伯凡，21世纪商业评论主编，中央人民广播电台时事观察员。还有我们的来自 CBSI 的中国总编辑刘克利，欢迎您的到来。嗯，春节好。刘克利，哥伦比亚广播集团互动媒体中国总编辑，互联网与信息产业媒体评论人。最近有一本书引发了一个热潮，这本书现在就是摆在我的旁边，史蒂夫·乔布斯传。2011岁末，在 IT 界争议不断的乔布斯，注定又要在出版领域引爆话题。全球著名的电子商务网站亚马逊全球日前确认，沃尔特·艾萨克森撰写的史蒂夫·乔布斯传上市仅2个月就荣登了2011年度最畅销书排行榜榜首。究竟是什么魅力让这位 IT 奇人在出版业界再度引发苹果旋风？这一场迅速燃起的狂欢背后，又隐藏着人们哪些诉求呢？我前段时间呢，我到美国欧洲走了一圈，走到任何一个国家的任何一个书店里边，这本书总是排在最前面。就有感觉，就是乔布斯都快赶上郭敬明了。这本书它究竟是什么原因卖得这么火？刘老师，我感兴趣的不仅仅是乔布斯本人，而是我觉得这本书告诉了我好多好多我想知道在过去没有办法知道的事情。魏群，当时你在接到这本书的翻译的时候，你会想象到这本书居然会受到这么高的关注吗？完全没有想象到。没有想象到，完全没有。当时对于我来讲，乔布斯这个人，我觉得我还值得付出这个时间去做这个事情。没有人想到这个书会那么火。我听说这本书呢，按照平常它不是我的阅读范围，对，我用苹果，就是像钱钟书讲那个话，就是我吃了一个鸡蛋，觉得味道不错，我没必要了解这个母鸡长什么样子。我的感觉是，它跟以前出的乔布斯那些传记相比呢，第一个它比较详实，第二个它是全传，这个谁也不会写到那么老后啊，在他临终前差不多一个月最后才封笔。第三呢，就是说他确实披露了一些其他传记当中没有的那些细节。这本书的卖点是什么？苹果它的最厉害之处，它早就创造了一种苹果教，这个它就成为教主。除了这个，它的产品，它 logo 只要带有它本身这个教主任何色彩的东西，它都会成为一种符号性的消费。其实所谓的“狂热追捧”这4个字，就是“狂热”两个字本身意思就是非理性的。买这个书可能读的人并不多，老实说，真的不多。就从头到尾能把它静下心来看完的，像我们刘老师说能看3遍的，那就更是比较少。发行20万册的畅销书，一般是这样的：有20万人买了，有2万人从头到尾翻过，有2000人是认认真真读过，有200人是做过笔记的。但是你看，这200人是养不活这个书，这个作者的，他必须要有一个那种泡沫化的、从众的、大量的附庸性读者，他们是能抬起这个市场。我觉得，作为我来说呢，我做了26年的记者，我对这本书的饥渴呢，是我30年来就从来没有过的。这本书我看到的就是乔布斯只是一个载体，它承载了整个 IT 产业乃至材料应用产业方面的一个产业政治的一本教科书。
我是这么看，因为IT 产业在这个五十年的发展当中，没有一本书像这么完全的解释了很多事情。是他五五年出生的那个年代，据说这是一个很灵异的，就五五年出生的有好几个这种计算机天才，比尔盖茨也是五五年，他是五五年。在我看来呢，这本书更大一部分还是一个。商业天才他的成功的个人传记，我也不同意这个观点。之前出过很多跟乔布斯相关的传记，我觉得大部分是励志型的。但是为什么这本书我不觉得它是励志呢？我觉得一个是说他很详实的记录了他的一生，从作者本身，从他的这个风格上，他没有想要用乔布斯的一生去激励任何人，去激励读者的这个意愿。其实这个名人传记在本身，他并不需要说作者事先预发这么一个构思，实际上把这个成功人士他的成功史讲出来，这本身就是一个励志故事。这本书的成功背后就包括苹果产品的成功。为什么说苹果产品大家有人说它现在是街机了，就是有点用得太泛滥了，但是为什么各个阶层的人或者说各个社会不同领域的人都会喜欢用？那么可能有一些就是所谓的高端人士啊，会觉得那低端人士也用，是不是我用就有点影响我的身份，我就不去用了。我现在也是，我很少用 iPhone 吧，原因就是都在用这个东西，苹果现在已经进入到这样一个状态了。所以说呢，我觉得为什么不同意把它看作是历史书，或者看作是有很高文学价值的这样的书。我们读过历史的都知道，那么一本历史书呢，它是有就是有它的历史书的特点的，要史实、史笔、史材。那么这本书呢，虽然说艾萨克森是个不错的传记作家，但是我没觉得他在写作中呢达到了什么史书的这种高度。实际上这本书呢，我看来看去，我只能说这是一本历史书。不是，我认为它是一个史料性的。我们看目前，如果我们看中国煤炭史、中国石化史、中国酸碱盐的历史，都没有这么一本书。但是我认为 IT 历史应该有这么一本书。IT 历史就是起源于美国硅谷，我会把这本书当成一本史料来珍藏。所以我在想，没有，是不是这就是这个书的魅力所在？就是不同的人会在里边找到不同的价值。其实对，不仅是这本书，所有书它都不同的人有不同的解读。这是我从来没把它看成是传记。那如果说我们就单从传记的角度来讲，在各位老师的眼中，有没有哪一本传记像这本传记一样卖得这么火，能登到榜首还维持不错的一个销量的？这不可能的。我跟你说啊，其实所有的名人书籍你都可以看成传记或者类传记的性质。因为赵忠祥的书算不算传记？在某个意义上它也算传记。你比如说李开复的书、唐骏的书，这都是传记。卖得好不好，我觉得这些都是过百万册。你知道跟捧名人、跟捧明星，就是追捧明星，这是一个很多读者甚至很多消费者的一个思路。所以说这个不仅是乔布斯传卖得好，将来假设这本比尔盖茨传，我觉得它不会比这本书的销量差很多。这个我有一点不同的看法啊。其实这是涉及到就是比尔盖茨和乔布斯这两个同样是 IT 天才，他在人们心中的这种形象或者是说地位的区别。我觉得包括就是苹果的产品在内，为什么会有这么广大的用户？我是认为它是因为它触及到人性的某种需求。就是说，都是比尔盖茨讲成功的人很多，世俗意义上的成功，比尔盖茨比他更成功。对对对，比他成名要早，比他早，他比他富有，比他赚钱多，而且转比他人前这个转型也是很成功，从世界首富到世界首善。我现在非常尊重比尔盖茨，我很不尊重乔布斯。我也是。还有一个现象，乔布斯的在这个传记之前出了好几本别人写的那种传记。对，但是比尔盖茨至今为止还没有一本传记，为什么呢？因为这两个人啊，一个是很有趣的一个人，虽然是很甚至有点邪恶，他有亿万粉丝，但没有一个朋友，但是他确实有魅力啊。那个比尔盖茨呢，反过来他是一个非常乏味的人，所以他做的产品里头是没有激情的。在苹果迷的心目中，苹果的产品已经不单纯是数码消费品了。从屡屡登上头条的苹果迷半夜排队抢购新产品的新闻就不难看出，追捧并使用苹果的产品似乎已经成为了一种行为艺术。而乔布斯传的热销从一个侧面也反映这种苹果文化正在蔓延。使用苹果真的是一种行为艺术吗？在狂热的追捧逐渐冷却之后，真正沉淀下来的又将是什么呢？
现在苹果保守的估计，产品在中国的 iPhone 用的应该是差不多400-500万那个 iPhone 手机。买苹果的那个手机的人，他的的确确他就是喜欢他那里头透出来那点劲儿，就是乔布斯那点劲儿。而且呢，我有一个想法，就是说大家呢不要因为从众去读这本书，但是呢也不要因为不想从众而不读这本书。对对，一本书哪怕只有一两句话让你觉得哎有所启发，那么这本书的这个价值就体现出来了。那我是觉得这个书可真是远远不止一两句话，我自己看的过程中，看我家的这些小条，都是我看了以后觉得哎受启发的。大家心里边都有某一种激情，那么有的人有机会释放出来了，有的人没有机会释放出来，但是他看到像乔布斯这样一个人，就把自己的这个心性啊激情啊淋漓尽致的都释放出来了，所以这就会产生一种共鸣啊。阅读的就是奢侈品 ，LV 的包，有一个真正的懂那个东西的，他是知道那里头拐角那地方是五条缝还是六条缝，他那个手感那个气味，那是真懂奢侈品的人。你想想，如果仅靠这几个人来买的话，他那个的生意是做不大的，因为有这些人在买，所以大家就一窝蜂的去买，从众的去买，这是他的整个商业之所以能够做大的原因。所以他们，你问他们读阅读的动机是什么？没有，是因为有人在读。所以确实有一段时间，外边去咖啡厅之类的，我就不太敢拿这个书出来看了，太俗了。有一部分人，他肯定看这本书的目的就是为了想要去复制，或者说是学习一下乔布斯成功的一些东西。一个人的成功呢，第一个，刚才那个吴老师你说了，乔布斯是个天才，是不能复制的。那第二个，他的运气的成分是不是非常重要的？天时啊，非常重要。如果他早出生10年和晚出生10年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其实或他正好是55年出生，对，这个计算机已经开始从这个大型机向小型机转的，有那个趋势已经出来了，但是谁能够捅破，谁能够发现捕捉那个趋势啊？而且呢，他朝他把他带上他个人的色彩，因为如果不是他的话，是盖茨做的那种东西的话，他就特别不好玩。他这个人有点洁癖，在审美上有一种洁癖，如果他不喜欢的东西，他是刻骨仇恨。他创造了工业美学，极简的工业美学，这一点是非常重要，而且把它发展到了极致啊。你看他那本书上讲，他对厕所的那个标识的颜色讨论了半个小时，怎么样灰啊，就是苹果店的，他总是把自己放在一个困境里，细节上的东西，然后去突破它。还有，如果说让我来看关于这本书的成功学的一些阐释的话，我会觉得他是不是他做生意的目的不是为了赚钱？因为他曾经有人要忽悠他去收购苹果的时候，他说你不需要赚这么多钱了。如果只是以赚钱为目的的话，可能他中间已经转向很多次了。我觉得这个根本点在于说他内心有这种追求。说的大一点是说他真的是认为他能够改变世界，能够改变人类的进程。因为他是一个被收养的，他心里头有一种自卑感，他总想跟别人搞得不一样。我本来就跟你们不一样了，你们歧视我吧，我就站的就像有的人头发掉了以后干脆剃成光头一样。他找到一种差异化，但是他对差异化有一种强迫症，就是说要跟别人做的不一样，这是他的一个就创业的能够成功，或者说他遭遇很多失败，都是跟这个东西有关。那你觉得有些人在看这本书的时候，他是出于一种希望能够模仿他的成功呢，还是完全单纯的崇拜，还是什么？如果说大家来分析，要想看这本书，要去搞成功学的那种，就是说看了这本书去学他如何成功，绝对成功不了，就是0.01%的可能都没有。他是一个怪胎，就像有的女的特别不会打扮的女的，她乱打扮，终于有一天会出来一个非常好的造型，但是是偶然的。乔布斯就是各种混乱的东西，各种这特殊的不可重复的东西碰到一起了，成了这么一个天才。其实大多数人呢，看这种励志书呢，就学目的都是学习成功。但他们就是用是唐骏那个说明吧，叫我的成功可以复制，但事实上恰恰相反，成功是不可以复制的，失败可以。你看了唐骏的《我的成功可以复制》，你未必就能像唐骏那么成功。而且这本书里头三分之二都是写的是失败，这个乔布斯失败的东西很多了，这个人。
过得也不怎么样，岁数活得也不大，在这中间有经历很多的挫折。他有一个毛病，就动不动就哭嘛。从小到一直到他去世前，他这个开董事会的时候，比如说，所以别人要是不同意他的话，他就这么一个人。对，他哭了11次，在这本书里头。他刘老师说，其实是那大概跟刘备可以相比。在全世界都在热议乔布斯苹果商道的时候，国外极具影响力的科技博客却建议企业高管们不要阅读这本书，原因是因为你不可能成为像他一样的人物，也不应该去模仿他。你不可能成为史蒂夫·乔布斯，因为他是一个天才。数年来特立独行的乔布斯究竟是如何被媒体推上神坛的？他的成功真的不可复制吗？我不同意，我觉得人格方面有一半可以学，有一半不要学。为什么呢？我是听说很多高管读完以后非常高兴的一点是说，原来我那些毛病乔布斯也有，这是一个动机，尤其是对员工苛刻这一点。对对。但是呢，有的时候确实我也在想，这是一个很矛盾的问题，就是说，如果是一个很善良的老板，那么员工是不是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做出那么出色的产品，也是一个有的时候是要打一个问号。包括他这里边很多次提到，就是他的员工在回忆了跟他工作的那种高压呀、那种残酷啊、那种没人性啊等等之后，最后呢又若有所思地说好像我们是在乔布斯的这个就是 Steve 的领导下呢，我们做出了原来我们自己都认为不可能做到的事情。就为什么我始终要把自己当成一个企业员工，而不是一个活生生的人？所有的人在读这本书的时候说，我就是要成为史蒂夫·乔布斯，乔布斯。我就觉得，我每当看到这种话的时候，我就在想，你为什么不做你自己？不，其实我是他可能这个乔布斯只是一个符号，对，他代表了他身后的那一个苹果。他做了他自己之后，所有人就开始来做他。我觉得应该像乔布斯那样去做他自己。对，这应该是肯定的。对，我觉得这个话就说对了。他就是乔布斯的成功是因为他做了乔布斯。对，刚才你说的好多高管看了这本书以后，马上就是可以释然。哦，原来我也身上也有那么多毛病。不是，他原来乔布斯身上也有那些毛病，他就释然了。我觉得这是很愚蠢的一种说法。他之所以成功，是因为他那几样好的东西，比如说乔布斯。他对人才的识别能力是很少有人他有那个本事的，他那个会看，甚至会看相的，就是说这个天才和白痴，在他眼里头他只有天才和白痴，他非黑即白，他稍稍一点不行的他把你给弄出去，这保证了他的那个企业在这种创新能力上有一种不同于其他的。这个里边也写到，就是他讲说一流的人才，大家都会觉得天才有的时候很难以相处。但是他说，其实一流的人才，你并不是很难跟他在一起工作。一流的人才只是不愿意跟三流的人一起工作。对。所以你要让一流的人在一起，不要让二流的人进来。他给你注射那种精神吗啡，他那种眼光看着你，用各种各样的那种，就是其实有点催眠术了，让你做出来了。他有一种立场，就是这个磁场。不管人们用怎样的心态去看待乔布斯的一生，他注定成为了2011年度最受瞩目的话题人物之一。世界只有一个乔布斯，而1000个人眼中也有1000个乔布斯。当人们在一场科技盛宴即将结束的时候，该如何给聚光灯中心的人物贴上自己的标签呢？关于乔布斯呢，我们列了18个关于他自己的关键词。无论他是爱哭的也好，勇敢的也好，我们相信几位在座的嘉宾总有一条是您自己非常认同的。来，吴老师，你觉得你比较认同他的哪一个性格当中的特点？我如果要挑的话，真要挑的话，就是第11条，不遵守交通规则的乔布斯。为什么能挑到这条？他在所有地方都是不遵守交通规则。对，他在行业，他在做人，做这个文，他在设计，他在不管他是好的坏的，都是不遵守规则。所以中国有一句话叫"不以规矩，不成方圆"。其实看这18条以后，意外的，你说这些对不对呢？我觉得都对。我觉得就只找这么一个，就他不遵守任何规矩的这么一个特点。我说一个感性一点的，我会认同第2条，勇敢的乔布斯。就是我一直觉得乔布斯这本书给我的最大的一个启示就是这种勇气。就是与其说我们跟他学成功，还不如说我们跟他学失败。就是我们看这本书会看到他整个人生经历里边有很多次的失败，那么在这些失败当中他一直坚持着走下来，我觉得是因为他有勇气去追求自己心里边真正的想做的东西。我认为他在生命最后的8年是最灿烂的时候，给每一个病人以鼓励，是他的毅力。他在生命
得病的这八年当中，恰恰是他事业最辉煌的时候。乔布斯虽然已经走了哈，他到底给这个世界留下了什么呢？还有什么东西是我们大家觉得他在激励我们或者在影响我们？第一个，他会告诉你，他能够反败为胜。啊，第二个，我认为他工业美学，对工业美学向高科技技术产品的挑战。第三个就是他的这个，他用这个产业应用哲学的思想，把这个后 PC 变成了数码的中心。我觉得乔布斯在商业上是个了不起的人物，他在这个设计、工业、实用新型这方面的是个了不起的人物。所以我觉得乔布斯呢，是一个成功的商人，是一个好的设计师，或者是一个。就是这方面呢，他很成功，但是他也不是神。乔布斯跟这个同时代的，马尔克斯，因为我更崇拜谁？侯爷，我更崇拜马尔克斯。因为你是文人，不是文人，他乔布斯，我觉得根本瞧不上啊。你比如说这个时代，你更崇拜肖邦，也更崇拜乔布斯。那毫无疑问，我更崇拜肖邦，因为我觉得他做的那个东西是更难的。我觉得在创造性这个方面，我觉得没有可比度，没有一点都没有。从作为一个企业家和作为一个人两个层面会给我们一些启发。第一，所有关于企业、关于商业的那些教条、那些教科书说的那些东西都不值得认真对待，这乔布斯给我们的一个启发啊。那个第二呢，就是说他作为一个西方人，在被东方文化的那种尊重，而且直接从东方文化当中提取了核心的那种思想和创新的那种资源，这一点上我觉得是有对西方是有很大触动，对我们中国也是很大触动的。谁最懂禅？我觉得他乔布斯他不一定说对禅有多少理论，但是他对他参禅的那种虔诚，而且他把禅融化在产品当中的这种能力是超强的。就是说简洁干，就是洁净，尤其是对白色的这种崇拜，这是乔布斯用到极致的，这是用从禅里头来的。他个人的有一个理想，就是最好的电子产品就是没有按钮的，这最好的技术是让人感受不到技术的技术，所以他有一个理想叫 no button， 就不要有按钮。所以他穿衣服从来不就穿有纽扣的衣服，他到这种狂热的程度，他说觉得他就是独辟蹊径，他走出了自己的一条。事实上，我觉得可以学他的奇思妙想，这么缺色的怪癖。很多人呢比他更狂热，但是也做出他的成就来。刚才我们说了关于这么多乔布斯的影响的东西，还会有第二个乔布斯出现吗？这种偶像系的神话，我就说是同样一个人呢，他可能不叫史蒂夫乔布斯，但是类似的成功一定会在不断出现。不大可能，我自己觉得不大可能。所有的因缘际会、嬉皮士，所有那个时代的那些东西，不可以，单一可以复制，总体那个因缘际会不大可能。下一个时代。1896年的时候，美国专利局的局长呢讲一句话，说我们这个专利局可以废除了，为什么呢？因为到现在为止，人类历史上所能发明的东西，一切都发明出来了。1899年。我们对人类社会的断言呢，其实不宜做得太早。我们无法知道20年后人类生活是怎么样的。乔布斯他在很大程度上，他真的不是一个做技术的人，他是带有很强的这种宗教和艺术背景的。比如说他的音乐的那种内行，他虽然不能作曲，但是他的音乐的那种感受，他对书法，一个西方人对书法感兴趣，这是很难得的。所以他能够超越书法，只有文字只有记录功能，书法它有审美功能，这一点对他的产品的影响非常大。从遭亲生父母遗弃到青年辍学，从白手起家到初露锋芒，从出走苹果到回归苹果，从大胆改革力挽狂澜到功成身退，乔布斯的一生可谓大起大落，成功背后似乎都有着旁人无法想象的故事，跌宕起伏的人生，哪一段才是开启乔布斯成功之路的金钥匙呢？他人生当中的这几段东西，到底是哪一段对他个人的成功有着最大的一种影响？他的一生里边呢，他从失败里边吸取了特别多。他的辍学，读了6个月以后，他就辍学，从苹果辞退，他认为那是他一生最棒的时刻。我觉得这个倒是让人感觉到有点意思。他说的没错，就如果没有那个经历，他就不是他了。对人如果失败了，怎么再从失败当中走向成功，提供了一个
路线图。嗯，那一个人如果说他一生平平顺顺的，他取得的成功就不会显得那么的光。其实当咱们谈到成功这个词，特别是在当下已经谈这个词的时候，往往只有一个指标，他赚了多少钱。嗯，哎，这就是特别可比的成功。嗯，我觉得真正的成功是你在你的人生中，你找到了多少幸福跟快乐，这才是真正成功。实际上，他的商业模式呢，就是还是吸引了很多人，而且这么多人追捧他，追捧他的人呢，可能是崇拜他的人，可能比崇拜比尔盖茨的人要多，多得多。对，嗯，所以大家都认同乔布斯的成功，这个呢就是很难讲。你知道，在所有的哲学里边，我最不喜欢的就是性格分析学派，他们认为一个人童年经过些什么事情，跟他成年做什么事情是有很大的关系。但是像这种呢，这种分析方法呢，我觉得特别危险。乔布斯早年吃过很多苦，所以他就有后来辉煌的成功。这中间呢，这不能直接画等号了。比尔盖茨就没怎么吃苦。比尔盖茨，你想他九岁做 bug， 就能够做程序员以后能够那纠正错误，然后16岁就能够就当董事长，哎，上哈佛大学，他基本上非常顺，非常顺的。哎，他所以说你说成功就一定吃苦，不是？他真的。但是有一点，我觉得乔布斯啊，他跟别人不一样的，也是蝉对他的影响。他当他面临一个逆境、一个厄运的时候，他有一点那个定力，他也会哭。完了之后，他发现这样和那样差别其实不大。哎，他有这个定力，所以他能够当被苹果赶出来以后，他们伤心几天以后，他马上就觉得没事儿。哎，我觉得哭就是释放。2011年10月5日，乔布斯逝世。19天后，乔布斯传全球首发。更让人惊讶的是，50万字的中文版也同步上市。虽然销量一路飙红，却遭遇了翻译赶工、文词缺乏美感、借势炒作的质疑。19天可以成就一本年度畅销书，也可以毁掉一本潜在的传世之作。在上海屡战屡胜的乔布斯，是如何在19天里被成功毁掉的呢？看过这本书的几位老师觉得翻译的感觉怎么样？不太统一，就是风格不太统一。对，它有一个，其实它有一个技术上的难点呢，就是说这个书可能一直到最后都没有电子版过来。我们翻译的时候是用打印稿，编辑那边可能也就是靠人工去查。涉及到一些典故、人文的，比如说西方文、欧洲文明那些背景的，对，好多没有注释，我不知道是不屑于注释还是说不懂。有些话明，有些点就明显的说翻译错了，人名都翻译错了。所以我还是觉得，就是说时间的仓促对这个翻译的效果确实有影响。翻译这个东西就是这样，你放几天，然后再去改一遍，可能就能提升很大一个空间哈。这本书因为多少个翻译？做4个。其实好多书呢，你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就是中国的大翻译家萧浅，翻译那个乔伊斯那个《尤利西斯》，将近也是17、18年。嗯，对。就是这样的书呢。大概需要一个人就而且这全大学者，对，几乎一生的时间来做这么一本书，然后翻译出来果然是个惊喜。这一个呢，其实有一个也有一个客观原因呢，就是当时出版方要求这个全球同步的这件事情哈。我自己作为一个译者呢，本身呢，我是希望读者看这个书的时候能够尽量忘掉这个书有翻译。我们觉得欣慰的一点是说，我们中国的读者跟全球的读者同时看到这本书了。然后呢，我们绝大部分的信息真实的反映出来了，就是大家从这个史料上呀，从这个事实上啊，能够得到了跟其他英文读者同样的这么一个收获。其实像人物传记这样的书的话，它长尾效应特别好，它可以一直卖，会成为这个书当中的一个常青树，对不对哈？现在因为这种商业人物传记出了这个的明星传记特别多，但这种东西呢，往往只是昙花一现。嗯，你会觉得乔布斯传是昙花一现的？随着时间的越长，这本书会越有价值。不是乔布斯有价值，乔布斯有一个载体，它是一个载体，它承载了这50年的 IT 产业历史。你说说我们现在人的这个精神上的追求是什么？为什么喜欢看这一类的书？这本书里头呈现了很多的，一个是信息层面，它非常丰富，它提供了很多信息性的东西。第二，其实是一些知识性的东西，这知识带有某种颠覆性。第三呢，它是在某种上，你读它的时候，越往后读的时候，也确实，如果你扎进去的话，你能感受到一个灵魂一直在挣扎的一颗灵魂，它是如何在这种
很幽暗的这种一次又一次的这种跌倒当中，包括撕心裂肺的那种感觉，其实都有的。总体来说呢，它不可能是什么凡事之作。魏群，你希望这本书成为十年以后的畅销书吗？我从来都没有希望过它成为畅销书，我只是希望它能够、成为畅销书，我觉得是一种灾难。对对，可能就会让有些人因此而没机会看到里边真正有价值的东西。就是我在这个书里很多次看到，就是乔布斯他自己在讲这个，他们是作为一个人文和科技的交汇处。我觉得这个概念非常重要，反复提好几次，反复提。对，因为我们有那么多的科技方面的发展，但是如果这些发展不能够给人们带来广泛的这种快乐的感受的话，这些科技实际上就没有那么大的价值。像我们现在看了那么多的一些人物传记，你说看了这些个人物传记之后，是不是代表了每一个时代的人他自己有自己在精神上，或者这个代表了这一个时代上的一种精神诉求呢？到底是什么？你说的这个精神诉求很有可能是这本书在中国畅销的一个原因，因为我们会觉得在中国现在的这个时代，是不是大家在精神诉求的这个层面缺失的东西比较多，所以呢是会通过一些这样的途径去寻找一些自己的方向。那就糟糕了，因为这本书里面没告诉主流的一个，它是反主流文化的。反主流我觉得也很好，反主流有可能也会成为主流。或许乔布斯自己的故事，他能从一些自己学习的好奇的一些地方当中拿到他自己为他所用。其实这种要素化合他各种元素放在一起，化合成一种叫乔布斯的东西，就像氢和氧化合成水一样，那个东西这个元素本身不能说明多大的问题，但是缺了它可能就不行。但有那个，我们在水里头是感受不到什么氢和氧的，就是水而已。你知道人喜欢看别人传记，其实这个跟人看小说是一个道理，就是小说也是人的故事啊，而且小说尽可能大多小说写的尽可能真实啊，但是呢这个呢只是告诉你这是个真人的故事，这是一本小说的话我告诉你一个假人的故事，但他们有相通之处，都是故事啊。我觉得看别人的故事，看别人的人生传记，你可以过另外一种瘾，就是可以体验另外一种人生。正如嘉宾所言，不同时代的人物传记正反映了时代的精神诉求。在科技化主导世界的今天，乔布斯传的热销也似乎给了人们关于当下价值观选择的启示。在众多精神食粮泛滥的今天，又会有哪些好书值得我们沉浸其中呢？我推荐乔布斯传，推荐原因是让我知道了很多我以前不知道的东西。我也推荐大家呢阅读乔布斯传，因为我想大家能够从这本书中找到自己如何去追随内心的一种勇气。最想推荐的是林语堂的苏东坡传，那本书呢文笔优美，而且写出了一个真正的中国的一个豁达的文人他是怎么生活的，那里边有一种很超然的世界观。我希望在我们这个浮躁的世界能够有更多人学到那种悠闲而旷达的生活方式。我想推荐的是一本不是传记的传记，鲁滨逊漂流记。我发现所谓的大师的作品是你永远别断言已经读懂了它，若干年以后你再来读它的时候，你看的是完全另外一本书了，不，原因是你已经是另外一个人了。我们现在的小孩，好多小孩在幼儿园的小孩都会玩 iPad， 都不会系鞋带。鲁滨逊他把我们推到了这样一种很原始的人类原跟大自然直面大自然的时候的那种艰辛搏斗，每在好像是很遥远的，但是时时刻刻我们可能会掉入到的那种原始的场景当中，一步步体验文明的进程，体验一种呼告，在那种绝望当中的呼告，以及最终的是得救的这样一个过程。